哎呦，我天哪！现在2点钟了，刚才下这个楼梯去 WC， 脚崴了。我天！哎呀！哇，这么严重啊！现在雾气好大呀！哦，我天！哦，明天自行车都骑不了了。天亮了，熬了一个晚上。昨天这个脚崴了一下，这个腿怎么放都痛啊！我天，完了，今天这个走路都是个问题。很久啊。哦，云南白药，来，我来，好，就这样喷吗？好像这里是肿了哦，对吧？肿了，我来吧。哦，谢谢，按一下。哦，是在烤火。对，昨天就楼梯上嘛，一下走路就这样子了，太痛了。那你这新设备要上去了吗？要上去哦，我中药还在上面。不然弄不到吃的，对不对？啊？不然弄不到吃的。是肿了一点。对，是肿了。给你拿些尝一下。就是这个野山药嘛。上次吃过，也是这么小。好，够了。行。洋丝瓜是烂的。洋丝瓜不要了，谢谢啊。骑老板娘这个摩托车上去，脚崴到了。这个只是要打开就行了嘛。到金山崖窟观景台，这里就是2个天气了。对面的这个云海呀，那边太阳都能看得到。风特别大，人特别少，但是车还是不少。这个雾马上又上来了，我始祖民俗店这还看得很清晰呢。有时候雾大了都一点看不见啊。这个雾走得好快呀！水开了，继续炖这个肉啊。哎，把它洗一下。顺便把这个山药也给它切小一点。快点！啊，这个肉开坛10里香啊！又重新搞了个充电宝，请这个当地的麦芽糖给帮我带上来了。我那个充电宝放在这个外面，自行车篓子里面怎么会不见了？我这边来来往往的人也多，正常。大路边上了。
这下就够用了。它这个新的就是有2个电，先把2个电给它用完了再说。这个同款是带好几个的。这个煮好了啊，放点这个盐巴，这个只需要少放一点就行了。放点这个老抽，上个色。肉都在下面啊，应该炖好了，直接搞点蘸料，让它吃起来。这种山药是相当到位了啊，哇，特别的面啊！刚来和平的时候，那时候那哥们儿他自己挖的那种山药，最后可惜了，不知道放哪里去了，掉了还是。大口的吃肉啊，享受。咱麦芽堂哥还拿了这个可乐，今天就不煮饭了，然后吃点这红薯呀，白薯应该是白薯啊。再就是土豆，这个吃起来还是带劲的，这才是狠货啊！帅呆了。绝对的享受。今天风也很大的，待会儿吃了早一点下去休息去。这个脚昨天下楼梯一下子给它，哎呀，这还肿着呢。脚崴了，有时候崴了还没事，有时候崴了还感觉特别痛。吃了不少，再喝点这个汤。经典中的经典，这个油太厚了。飘了，有点飘了啊！哎呀，吃吃喝喝又一天，吃吃喝喝又一天嘛。骑摩托车这样旅行的话，真的比自行车轻松多了，太轻松了。有条件了搞个摩托车试一下，自行车真的是太费劲了，特别是湖南
贵州、云南这些大山村，哎呦，太费劲了。哎，奇怪了，我这个脚真的从来还没有说崴过这么严重的，怎么这么痛啊？今天晚上不知道要折腾个咋样。不过这个云南白药搞了好多了，感觉没有昨天那么痛了。哎呀，好了，一觉睡到公鸡叫。